这时你突然出现，抱住了我。武殿下的劫川残不慎被我误食，好巧不巧，叶冰长的那份阴差阳错被你吃掉了。宫中见证之人众多，叶将军只得请旨，为你我赐婚。兹尔柱国大将军嫡女叶氏，景国三王子韩台敬佳偶天作，下旨赐婚，以成其美。后来，你将此事原委告知于我，从此，你就以戏弄、折磨我为乐，愈发的扭曲、恶毒。叶惜物啊，叶惜物，你都做了些什么？所以这一次，二小姐又在这饭食当中放了什么呀？我什么也没放。是吗？二小姐劳神费力，只为了让我吃上一口饱饭？不行吗？谭台静，我告诉你，你想把自己饿死，门儿都没有。给我好好看着。你这回满意了吧？以后一日三餐你都来这里吃，春桃会给你送饭，给你什么你就吃什么，不许再给我吃那些乱七八糟的脏东西。好像真的只是一碗饭。这女人究竟是怎么了？这应该是自打你进叶府以来吃到的第一顿饱饭吧？发现没有，这几日那个女人也太正常了，是不是脑子坏了？也许她想用其他办法折磨我吧。毕竟我人在这边，若是质子死了，叶家也无法脱责。也对，这女人反复无常，这儿确实不能久留。不过离开了这儿，你还能去哪儿呢？啊，对了，我遇上了几只景国过来的乌鸦。景国？真巧，那儿也是我的出生之地。你去过景国王宫吗？那可是天底下最恶心的地方。他们说，他们看见了有巫医在焚烟做法，闻到了病人腐朽的味道，还有焦躁的大臣在朝堂上踱步。大概是景王吧。那个理应被我称作为父亲的人，命不久矣了。可我连叶府都出不去，那些东西也与我无关了。
父王，儿臣有要事禀报。灵儿，你来得正好。刚收到急报，澹台无极快死了，他的那个哥哥即将继位，左右留着那个质子也是没什么大用了。儿臣听闻，澹台明朗天生是一副铁石心肠，这个人未必会有顾念手足的天性，杀了质子，恐怕会如他所愿。我的灵儿果然是聪慧呀！如此说来，姑若留着他，便是扎在澹台明朗心头的一根刺。姑稍后便宣澹台烬进宫，姑倒要看看他作何姿态。若他有心，姑不妨助他回去，搅浑景过，再趁乱将他杀了。要是他才薄志浅，姑也就没必要再留着他了。届时找个年岁相当的送去景国，只要澹台明朗信为真，那么真伪有那么重要吗？父王，他和鸟说话？是啊，还有苍蝇和蚊子。那天姑爷路过湖边，岸上趴了一只蛤蟆，他俩还聊了一会儿呢。咱们姑爷可真是个怪人，和一只蛤蟆都能聊那么久。自言自语说啥呢？湖边的下人就是人来人往的，都指着他笑呢。你别再调皮了。这都些什么乱七八糟的？不是跟你说过了，以后盯梢找茬的事儿都不用做了，你就帮我看好澹台烬。一来，他有任何可疑的行动，特别是装神弄鬼那类，立刻报给我；二来，看紧些，千万别让他冻死、饿死，被人欺负死了。姑爷平时连叶府大门都出不去，一举一动都在人眼皮底下，根本没有什么可能搞装神弄鬼的事。哦，跟他聊天的还有麻雀、蝴蝶什么的，反正他除了不和人聊天，所有的动物都能聊上几句。小姐，你说他是不是真的能和小动物说话？我看你是太累了，你这几日还是先休息一下吧。哎，小姐，我是真的看到他们两个在讲话。或许是整个府里没有人愿意和他讲话。这人啊，若是一年到头不说话，会憋坏的。这么一想，姑爷也怪可怜的。难不成是因为憋久了，心性扭曲才变成了魔神？不行，我得去套套他的话。二小姐，嗯，你这几日总是跟着我，可是有什么话要说？你猜对了，我这几日闲着无聊，就想找个人说说话而已。你说吧。啊哈，今天天气不错嘛。等一下，好凉啊！哎，好，澹台烬，澹台烬，你平日里到处受欺负，心里是怎么想的？不想。怎么可能？人受了侮辱，心中必然会生气、生恨。你就没有想过要做点什么？比如杀了我？你想让我杀了你？没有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就是想知道你是怎么想的。我是怎么想的不重要。你们羞辱我，并不是因为我做了什么，只是因为你们想而已。我改变不了你们。至于我心中是否有恨、有怨，这都没有意义。我只是景国来的质子，
活着已经够累了，没有精力再去想其他。这里是500年前，小魔神的确没做什么坏事，或者说他还没来得及做坏事，反倒是别人总对他做坏事。也许他会成为魔神，真的只是一连串的悲剧。只要有一个人肯拉他一把，在乎他，关心他，他又何至于堕入魔道呢？太太姐，虽然累了点，但你得好好活着。你要是无聊的话，可以找我呀。人要是憋得久了，很容易憋成变态的。像你一样吗？你方才笑那一下就挺好看的。这府里上上下下这么多人，总会有人喜欢你，愿意和你搭话的。没有人会喜欢我，我也不需要被喜欢。小姐，小姐，你看，我把京中的成衣店都逛了一遍，买了几件厚冬衣回来，你给姑爷挑挑。这件也太薄了，这件厚，颜色也好看。这也太大了吧，他根本穿不了。我哪里知道姑爷的尺寸？你替我去找把剪子和针线过来。哦。小姐，有句话我不知道当问不当问，那你就别问。你现在为什么对姑爷这么好啊？因为我害怕呀。怕什么？我怕你的姑爷万一哪一天被冻死了，拉上咱们陪葬。我害怕他每日被羞辱虐待，有朝一日把他逼急了，不想再做受气包了，变成穿黑袍子的大老虎啊，把咱们都吃了。大老虎为什么会穿黑袍子？这是给我的衣裳。一个吃软饭的小白脸，还有钱买起新衣裳了。站住！哟，澹台烬，怎么了？我的衣裳被你割破了。啊？破了？这才叫破吧！怎么还气上了？哦，是不是我二妹这几日没打你，把你脾气给养起来？还敢瞪我？我们叶家给你锦衣玉食的日子太安生了，让你学会跟主子耍横了。信不信我现在就打你？为什么要打人？不是，你拉我干嘛呀？我刚还帮你把那个小白脸的衣裳给刺破了，
你看他那嘚瑟样。叶泽宇，掏钱！爹爹没教过你，划破别人衣裳要再赔一件吗？不是，秀你吃错药了。你给不给？不给我就去告诉爹爹。我给你，见色忘义！呸！哎，你别跟那小子一般见识，这口子开得太大了，不好修补了。你这衣服没法再穿了，再买一件吧。这是你送给我的，就是我的东西。好，你留着，我让春桃再给你买件新的就是。小姐，宫里来旨，让姑爷入宫面圣。小魔神跟宫里还有来往，不行，我得跟去看看，别藏着什么猫腻。我陪你。传澹台烬，殿前觐见。参见陛下。叶二小姐，圣上今日只见澹台殿下一人，您若闲来无事，不如去陪太后娘娘聊聊天。不要紧，这宫中我熟得很，我随便走走便好。好。魔神就是从这深宫中养出来的。澹台烬过去究竟经历过什么，又是怎么长大的？为什么偏偏会选中他成为魔神？去他曾经住过的地方看看，也许能发现什么线索。这位姐姐，叶二小姐，你可知道澹台烬从前住在哪里啊？澹台烬，这里有一封景国的书信，是宫里寄来的，你想看吗？不想。想要得到亲人的音信呢，是人之常情。你说不想，反而诈伪了。景国与我远在千里之外，此生再不踏足。景王与我也已遥隔20载，此生再无相见。陌路人，异乡地，我不关心，也不必关心。当真不关心？你可知景王澹台无极就要病死了，你的兄长澹台明朗被封为了储君。原来如此。知道了，多谢陛下。澹台明朗野心勃勃，近来屡动干戈，从未顾及过你这个当弟弟的处境。难道真的不怕姑把你的人头割下来祭旗吗？澹台明朗于我而言，不过是有着兄弟名分的陌生人，他自然不会顾惜我的性命。若陛下拿我祭旗，只怕震碎了他的心意。哦，他如此不容你，难道你就从没有想过要回到晋国，取回属于你的一切吗？原来是想玩鹬蚌相争的戏码。陛下，我离国去都10数载，身如飘蓬。景国臣民认的是澹台明朗，景国没有我的容身之地。况且人各有命，王位、天下，这些都由他人去争吧。我命该如此，能苟全活着，就已经知足。
如此倒是姑多此一举了。你回去吧。此子铁石心肝，姑每次见他都倍感不适，难怪谭台老儿对他毫无顾忌。如今他既不愿为姑效力，也是废子了。派人盯着看好他，留着他在始终是个祸害。上次说的那件事要抓紧点办了。是，陛下，奴家已经安排下去了。谨慎点儿，准备个样貌年岁相当的，不要露出破绽。到时候既可敲打一下叶家，还可以扰乱杞国。陛下圣明。二小姐到了。谭台殿下在被接去叶家之前，一直是住在这里的。你们要害殿下！你们要害殿下！他们要害殿下！这位嬷嬷，这么冷的天，你为何坐在地上？二小姐，这是迎新嬷嬷，听说谭台殿下便是她抚养长大的，又随谭台殿下从景国来到了这里。你要害殿下！你要害殿下！你要害殿下！是谭台烬吗？谁要害他？我没有害殿下。殿下，请留步。吴总管，哎呀，还一直为贺谭台殿下新婚呢，恭喜恭喜！吴总管，有话您不妨直说。听闻殿下虽然娶了叶家的西雾小姐，可心上人却是冰长小姐。哎呀，这众所周知啊，冰长小姐与我们六殿下那是情投意合。这叶大将军呢，与六殿下也早就有了翁婿之亲。您现在身在叶府，近水楼台，可否帮咱家留心着？如何留心？哎，当然是留心他们勾连的证据呀。勾连？你想让我帮你陷害萧凛和叶笑？瞧您这话说的，咱家是陛下的近臣，当然要为陛下分忧了。只要您肯帮忙，将来我不仅能保殿下长命百岁，说不定还能助您抱得美人归呢。这圣都之中，大概只有萧凛是真诚待我。我虽不至于去多管他的闲事，但也绝无理由帮这个人去害他。吴总管的忙，我怕是帮不上了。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你不要忘了岳迎新的下场。他为何会变成这样？这冷宫常年无人踏足，我们也不知这迎新是何时封的。只是听说，自从谭台殿下出宫入府，他就一直是这个样子了。我没有害殿下，我没有害殿下，不是我害殿下，我没有害殿下。你可别忘了，这里是什么地方？别忘了他的命握在我的手中，是死是活，是我说了算。你别以为你现在在叶家，做个低眉顺眼的不能上桌的女婿就能平安度日了。你要是不听话，我就杀了迎新。不过，我可不会让他死得那么痛快。哼！我本以为你不过是萧良的一条走狗，却没想到是条话多的狗。哎，谭台烬，你……殿下在传唤你呢。这就回去。谭台质子
方才咱家所说的，方才吴总管不过是在与我叙旧罢了。哼，看来是有所长进呢。好，你听着，若你胆敢将我方才所说的泄露出去，我就要你生不如死！哼，奸商的贱种！这吴总管话太多了。这个谭台烬真是不识好歹！干爹，您千万别气坏了身子。您让我去背着的那个人已经找到了，对付景国那帮人肯定能以假乱真。不行，刚刚说给他的秘密太多了，这人不能为我所用，就绝不能再留了。今晚就把谭台烬杀了，他不听话，就给咱家换一个听话的过去。干爹，干爹，干爹！死了！死人了！死人了！灵儿，你说今日有要事要跟姑商议，究竟什么事啊？回禀父王，近日有多名百姓在睡梦中无故失踪，儿臣怀疑有妖物进了圣都。儿臣接到禀报，便立即命陈贤带乾隆卫追查失踪的百姓。京城内外也布置了日夜巡查，提防妖物。父王在宫中也需小心，以防妖物祸乱。当年我国送上不照山的那些王孙公子，就属你的天赋最好，修行进境也快，仅仅3年便大有进益。不过，对付此等妖物，仅凭3年的修为，恐怕不能够十拿9稳吧？儿臣惭愧。无妨，我这里正好有一个人，你能用得上。六殿下，别来无恙。小师叔，这么说，是师父派你来圣都的啊？师兄说过了，我此生的机缘就在圣都，叫我来这儿历练几年再回山。是什么机缘？这个我就不知道了。不过来了总能派上点用场。近来荒原结界松动，常有妖魔流窜人间作乱。你也知道，我们逍遥宗呢，历来喜欢管这些闲事儿。这可不是闲事，是事关百姓性命的大事。父王即封你做太常博士，你既为官，自然该庇护一方百姓。眼下恰逢妖物作祟，还请小师叔助我尽快平定祸端。风水轮流转呢，我在不照山是你的师叔，来了圣国就只能当你的下官喽。不过圣国官员的俸禄也太寒酸了吧，养我一个都养不活，何况我还拖家带口的。小师叔，你又剪毛了。哎呀，还是你了解我呀。小魔神在宫中过得并不好，所以他才会那么悲观无望。邪骨靠吸取怨恨和痛苦聚集力量，谭台烬才会受那么多苦。这便是魔胎的命运吗？楠楠，这么晚了，怎么还在外面吹风啊？多冷啊！阿爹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太辛苦了。知道心疼爹了？你真是长大了。哦，对了，最近没有什么事，不要出去闲逛了啊。为何？都城内外都不太平，有百姓在睡梦中失踪，似乎是妖物在作祟。今天宫里还发生一件怪事，跟随陛下多年的吴总管出事了。他跟谭台烬聊了2句，回去以后就死了，耳孔流血，死状蹊跷得很，
还从耳孔里爬出一只蜂来。风，它和鸟说话？是啊，还有苍蝇和蚊子，他俩还聊了一会儿呢。哎，不跟你说那么多了，别吓得我的宝贝女儿睡不着觉，早点休息吧。嗯。小姐，这世上真的有妖吗？不仅有妖，还有魔。哪怕是离开皇宫，躲到叶府，他们依旧不肯放过我。我得想办法逃出圣国。吴总管，你活得够久了，去吧。以我如今的能力，控制1两飞鸟虫域已是极限了。这次勉强可以化险为夷，下次恐怕更加难以自保。如何才算苏醒？小魔神现在没什么能力，如果是他干的，一定是什么法器、符咒之类的外物。凡是想杀人，肯定会留下蛛丝马迹。二小姐，二小姐，什么都没有。二小姐有何不满？不行，我还要再炸他一下。宫里的吴总管今日暴毙，你知道吗？我听说你在出宫门前被他拦住了，他跟你说了什么？没什么。这么淡定，难道真的没鬼？从今日起，你每日睡前我要搜身。我提醒你啊，不要暗地里装神弄鬼。二小姐现在的兴趣真是越来越有趣了。你少管我！谁知道你会不会憋着坏水，教唆那些蜂啊虫啊给你当替死鬼？我可不想像吴总管那样不明不白的死了。他究竟是如何察觉的？如此说来，搜身也不甚保险。不如我全都脱了，好让二小姐安心啊。你脱，我又不吃亏。一日夫妻百日恩，我什么没见过？你脱啊！不脱了，要不我脱？他怎么变聪明了许多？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不甘、怨恨、恐惧、悔恨，就是你们！救命啊！果然，这世上没有哪里比这深宫拥有更多噩梦了。有了这些噩梦的滋养，我就能培育出更多的胭脂花了。红线过滤，看来你还真是个苦命人。
不如就跟我离开这儿吧。似乎还有一丝特别的气息，竟在这宫墙之外。反正天还没亮，不如过去看看。就在这里，果然不虚此行。这气息好特别，这本来就是我的。别走，小美人儿，你分明是人，身上却有妖的东西，真的很有意思。看来今晚收获颇丰啊！你也跟我回去吧。有了这些苦命之人的滋养，胭脂花很快就会漫山遍野。只要这林中开满胭脂花，我就可以化妖成魔了。京中闹妖怪，吴总管横死，究竟与小魔神有没有关系啊？看什么看啊？一个都不许剩，全给我吃光！叶惜雾，你还真是一会儿一个主意。是啊，我最近特别喜欢看别人吃饭。怎么了？到了月底，你要是长不了3斤肉，就等着挨揍吧你！他真是变态的越来越莫测了。小姐，小姐，不好啊！大小姐失踪了。什么？说是昨晚还好好的，谁知今早就不见了踪影。恐怕是老爷昨晚说的那个妖怪，这可怎么办啊？你别急，慢慢说。将军请了太常博士来府里驱邪捉妖，说是6殿下也来了。我去看看。对萧岭的兴趣倒是没变，也好，这样吴总管的事就不会有人在意了。刘管家，带佳慧下去好好休息吧。是。大哥，这是谁啊？这是新上任的太常博士庞一之，听说呀是逍遥宗掌门的嫡传弟子，也是6殿下的同门师叔，最擅长施魔捉妖了。那你知不知道他师从何人啊？听说是不照山的什么清虚真人。没听说过呀，怕是赵幽伯伯的太师傅之类的吧？什么妖魔都逃不过他的探查，可一眼定乾坤。他若出手，妖魔必死无疑。糟了，此人是逍遥宗高徒，若被他识破澹台烬身怀邪火，把他处死了，岂不乱套？怎么办啊？庞博士有何赐教啊？萧师叔，他怎么了？庞博士，这位公子，面相不错，将来要大富大贵呀！来日苟富贵，勿相忘，勿相忘啊！那就借庞博士吉言了。哎，500年前的逍遥宗，
第一次考核是不是太宽松了些？庞博士，转了这么久了，有没有什么发现呢？回将军，眼下虽没看出什么头绪，但好在府内的诸位应当没有什么大碍，请将军允许在下于府上布阵施法，寻找那妖物的踪迹，寻回大小姐。好，那就拜托庞博士了。你是说，那个修为不错的大妖，把人带到了南郊的半枕山中，还把这些人用来种花？对，叶冰茶和迎新也都被那个大妖带走了。不过看起来那个妖物暂时还不着急取这些人的性命，不如将这些线索告诉他们，让他们去就好了。我知道了，你去看看叶希雾他们在做什么。叶希雾最近异常敏锐，他已经怀疑上我能控制鸟兽了。现在告诉他这些，无异于主动认罪罢了，何必惹祸上身呢？锁妖阵，是在这儿。下一步怎么来着？这个棋插哪儿啊？白棋属金。这儿插过了，那儿也不对。不对呀，不是这儿。这半吊子的阵法能行吗？算了，求人不如求己。还好之前被爹爹逼着画过几年的符，如今没有法力，刚好可以解燃眉之急。庞博士，借你几张符纸用用，反正为了大家好，相信你不会介意的。这人间的苦楚，果然就是影之花最好的肥料。不枉我千里迢迢从荒渊来到这里。这两个人不是我昨晚才带回来的吗？这么快就开出眼之花了？我果然没有看错。让我来看看你们的经历有什么特别之处。原来是景国的弟弟，跟随质子来到了宋国。放开我，殿下！放开我！这是谁？居然有命运如此坎坷之人，人生中未曾有过一丝温暖和光亮。若用它种出眼之花，必是世上最鲜美的极品，一定可以让我化身成魔。这个锁妖阵，岂不就是守株待兔？若是兔子不来，再等10000年也抓不到。去，二小姐，没事吧？没事，我就是被刚才这只鸟吓了一跳。我觉得你要是不告诉他们妖怪在哪儿，他们等到天亮也等不到。没想到叶希雾这个女人，天不怕地不怕，却怕鸟。你离她远一些吧。好吧，这个女人平日里凶神恶煞，居然还怕我。
夜晚真是最好的时刻。我闻到了，就在那里，就是它，从未有过的香甜，一定能种出这世间最美的胭脂花。居然有逍遥宗的人在这里，要小心了。那是什么？太上敕令，镇魂术影，原幡复位，天地肃清，收！哎，刘殿下，这不就抓到了吗？不好，这黑雾是障眼法，是声东击西。那是谭太进的房间。这样便认不出来了。得想个办法把这纸条塞给萧凌。英雄，且让他去惩了，我不能再引起叶惜雾的怀疑了。你就是我一直要找的人，你已经可以为我种出最美的胭脂花。风铃开弓，紫翼悬雷，不自量力！谭太进，你抓紧我！叶惜雾，你傻了吗？跑来找死！我不能让你死！好一对痴情眷侣，那就一起吧。二小姐，完了完了，叶将军最宝贝这个女儿了，他一定会把我脑袋给拧下来。刘殿下，二小姐可千万不能出事啊！二小姐被妖怪卷走了呀！叶冰常在南郊半枕山，我要去救他。这鬼画符不会是什么陷阱吧？如今只能死马当成活马医了。叫上乾隆卫，咱们走。好。这里是什么地方？苏苏，那魔神来得如洪水猛兽，你要留下来守好山门，掌门那边由我来帮忙。什么？师兄怎么会在这里？而且我……你听我说，衡阳宗总得有人继承衣钵。衡阳宗，可是现在明明已经是……苏苏，快醒醒！已经是谭台烬已经被梦瑶杀死，魔神觉醒，你就要失败了。苏苏，快醒醒！谭台烬被梦瑶杀了。苏苏，快醒醒！谭台烬被梦瑶杀了。爹爹，师妹，快醒醒！师妹，魔神谭台烬，梦瑶。师妹，快醒醒啊！师妹，快醒醒！师妹，这是哪里啊？妖怪老巢，刚才的梦又是怎么回事？谭台烬，
还好了，你没死。你愣着干什么？快帮我下来啊！胭脂花，原来如此。胭脂花是什么？我在书中读到过，梦妖把人带回巢穴，以人心中可怕或者丑恶的记忆为种子，生出藤蔓，将它们绑缚住。再让他们不断陷入噩梦，结出胭脂花供他吸食，就像豢养家畜一般。叶惜雾，你读书？你看到我姐姐了吗？她应该也在这儿。在那边。走吧。在这儿。迎新，他怎么也在这儿？你怎么认识他？我之前进宫见到过他。你在查我？我没有啊，我就是刚好路过一个偏僻的冷宫，还见到了一个疯婆子。我查你怎么了？谁让你成天鬼鬼祟祟的？你看到那妖孽了吗？夜色未尽，应该继续去捕猎了。这厮抓了这么多人，还有自己的结界，是个道行颇深的大妖，难怪庞一之他们抓不住他。睡梦越深，藤蔓会缠得越紧。谭台姐，你怎么没被绑住啊？因为我从来不做梦。先救人。小心！这里是夷月族，可刚刚还在树林。这不是现实。谭台烬，迎新向公主请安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来告诉我。可我是夷月族的公主，为了夷月族，我不得不去。走吧。公主，迎新和兰只为公主而生。公主去哪里，我们就陪您去哪里。因为这里是迎新的梦境，那这夷月族的公主归顺家安，就是谭台烬的母亲。月软软，柔婉淑德，心侧风柔飞，行凤迎，合锦之礼，举国同庆。
恭祝陛下良缘永缔，千秋万代。现在破碎，重建，摧毁，再来，祭我杯，无畏，天龙坠，不碎，寻鸟归，是谁？太不浪漫。公主月软软，柔婉淑德。今册封柔妃，行凤迎，合景之礼，举国同庆。恭祝陛下良缘永缔，千秋万代。只为遇见你，一生遥望，成为黑暗里行走的光。一滴泪，一丛灰，一年来回，一生关，一梦长。恭喜陛下，柔妃娘娘有喜了。姑姑，你会缝吗？当然，这可是我们孩子的衣服，姑当然要亲手为他缝制。是个备受期待的孩子呢。他们如此恩爱，景王怎么舍得让他去圣国当质子呢？陛下，柔妃娘娘已经难产3日了，太医院用尽了办法，眼下怕是母子只能保其一呀，还请陛下决断。这有何可决断的？当然是保柔妃啊！姑只要她活着，别的什么都可以不管。快去呀！公主，承住！陛下有旨，一切以柔妃娘娘的性命为重。公主，兰儿，一定要保住这个孩子。不能因为我把他扼杀，他一定会是个善良无邪的孩子。求求你！公主，来人！公主，快点来人！他就不该降生在这世上。是他害死了柔妃，害死了姑最心爱的人。求陛下开恩！陛下，小殿下自出生到现在一口奶都没有喝过，您把他打入冷宫，他是坚持不下去的。陛下，求陛下开恩！求陛下开恩！他不是姑的儿子，他是怪物。陛下，小殿下可是公主唯一的血脉。陛下，如果小殿下没了，公主可就是真的走了呀！陛下，请陛下开恩！若你执意要保下他，那你就带着他，在宫中自生自灭吧。谢陛下，谢陛下，谢陛下！快走！陛下，这些是礼部为小殿下取名挑的集子，还请陛下定夺。臣明白了。这天下间孩子的名字，皆是父母的寄望。谭台烬的名字，
却是个诅咒。为什么会有醒着的人？赵熙，谭台烬，谭台烬！我才离开这么一会儿，你俩就挣脱了，可真了不起。原本我还在疑惑，为何你会没有梦魇，原来你是没有情丝啊。没有什么。你天生没有情丝，所以感受不到七情，不会高兴，不会难过，亦不会感到畏惧。无情无爱的人又何来梦魇？岂不白白浪费了你这一身悲惨的回忆？不过，方才我总算是找到了你的弱点。这世上终归有你在意的东西，哪怕只有这么一点点，但也已经足够了。尽情享受你的梦魇吧！这是什么地方？啊！孩子怎么能在这儿呢？会被冻死的！快找，快找，找！看来我跟谭台烬进入了不同的空间里。不行，必须尽快找到小魔神。灵剑洞罩，梦幻泡影，破！没有重雨，我的力量果然不足以破除结界。看来只能等迎新的记忆结束才能出去。殿下，希望小魔神不要有事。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不要！怎么办，兰兰姐姐？没有气息了！不许胡说！殿下，殿下。他为什么吸了血就会醒？他是个怪物。他怎么出生就有牙？以后这种话不准再说了，更不能让其他人知晓。不愧是小魔神。不过神魔大战已经过去了万年，为何他偏偏会降生在此时此地？哎，来，小殿下不闹啊，不闹，好吃的来了，来哎呀，不闹啊！虽然日子过得苦，好歹还有人倾其所有在照顾他。只是这样的生活，他们还能坚持多久呢？
拿去吧。能吃的，你看。别哭了啊！好了啊，别哭了。问一下，问一下，今天我就让他给大家当小狗，好不好？叫啊！你叫啊！快点啊！快叫！快点！叫啊！快叫啊你！快叫！哇哇哇哇！这群小兔崽子！快点儿！给他！你不能向那群奴才下跪，更不能学狗叫，明白吗？他们说只要学狗叫，就不打我了，还给我吃的。你不知道什么是自尊吗？你天生没有羞耻心吗？你一个君王之子任奴仆欺辱，你一点羞耻之心都没有吗？羞耻之心，那种东西对我来说毫无意义，还是这碗饭来的更重要。他们这样欺辱你，你不难过吗？什么是羞耻之心？什么是难过？他们在耍你啊！不是要给我吃的？不是的。原来如此，那我可以杀了他们吗？这就是天生的魔神吗？我受不了了！小殿下他根本不正常，他是个怪物！瞎说什么呢？他才6岁，他还是个孩子。你觉得他怪，那也是因为他长期在冷宫中生活，备受欺凌的缘故，明白吗？可是我们的钱财首饰都快用完了，再这样下去不是长久之计。这样，过几天有宫女外放日，我想办法出去，到夷月族去求援。那我呢？迎信，要劳烦你独自照顾殿下一阵子了。殿下继承了公主与鸟兽沟通的本领，她是夷月族的希望，我们必须救她。你放心，姐姐会快去快回，一定尽快把你和殿下接到夷月族。相信我。疼吗？多谢殿下关怀，迎仙习惯了。澹台烬何在？速来接旨。一定是兰安来救我们了。殿下在这儿。陛下有旨，命澹台烬即刻出发，至于圣。什么是至于圣？你还问呢？我们和圣国打仗打败了，为了议和，陛下命澹台烬去圣国做质子，今日就出发，明白了吗？你们两个去帮他们收拾收拾。是。秦兰安，你这个骗子，自己逃出去就不管我的死活！骗子！骗子！骗子！这里已经是圣国了。哎，吴总管，你叫月迎心，是景国质子带来的婢女，是给质子送点心。杂交又不会吃了你，送进去吧。是。
这个老乌龟真的好恶心。殿下，把这贱婢也给我按住！你们干嘛？放开我！殿下，殿下！他们说你是个怪胎，不会流泪。我才不相信这世界上有什么不会流泪的。哭一个给我看看，我就放了你。我的确不会。哼。殿下，怎么样，疼吗？世子殿下还没哭呢。你不要停啊！给我把他另一只胳膊也卸下来。好。住手！叩见六殿下。都起来吧。五哥，澹台殿下离国去都，到我圣国做客，是为了两国邦交，更是为了老百姓们不为战乱所苦。我们当以礼相待，怎可如此肆意欺凌？切，你真是扫兴。走。殿下，殿下，多谢六殿下搭救。无妨，是我五哥无礼在先，澹台殿下脸色不佳，不如先回去歇息，我替你向夫子解释。来，谢六殿下。那个六殿下为何会让他的哥哥停手，还能让那些纨绔子弟都害怕他？奴婢听闻，六殿下的母后既是元后，又宠冠后宫，宫中之人看眼色行事，自然对她有所顾忌。母亲？那若他没了母亲，是不是就与我一样了？其实，奴婢说的也不全对。虽然母亲身份贵重又受宠，但六殿下温文有礼，聪颖仁惠，谁又会不喜欢她呢？是吗？如果我与他一样，别人是不是就会喜欢我，不再找我麻烦了？哎，哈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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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四周地理志，殿下看这个做什么呀？听闻萧凌启程去了不照山，要在那里修行3年。我不知那是什么地方，想在书中找找看。哎呦呦，哎呦呦，有的人连宫墙都出不去，还在这痴心妄想什么方外仙山，学法术想飞出去啊？五殿下，我去！殿下，没事吧，殿下？五殿下，为何动手打人？为何啊？因为你笑得恶心。我告诉你，我忍你这怪胎很久了。如今萧凛不在，
我看宫中谁敢保你，给我揍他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陛下！我原本以为，这些年，他们不再找我麻烦，是因为我处处效仿萧凛，已经学会了兰恩走前说的寻常，却不知，他们只是在忌惮萧凛罢了。六殿下，恭喜六殿下学成归来，乔迁新居，双喜临门呐！恭喜恭喜恭喜！澹台殿下，3年没有见，多谢你今日能来。恭喜殿下！快看快看，叶府大小姐来了。这位姑娘是柱国将军的千金。叶姑娘。啊，殿下。天气渐冷，小心莫着凉。多谢殿下。澹台殿下有何贵干？叶姑娘，天气渐冷，切莫着了凉。殿下，我不冷，斗篷请殿下自己收好吧。澹台烬难道是因为模仿萧凛才喜欢上叶冰城的？迎新，是我的斗篷太旧了吗？哟，澹台烬啊，你又在这里恶心谁呢？啊？五殿下，这公道上人来人往的，你若是想在这里打我，恐怕你还不知道吧？如今盛景两国交战之际，我打你个井狗，谁能管我？揍他！殿下，我去你的吧！殿下，这样3天2头被打被欺，到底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迎新，被人喜欢是什么样的感觉？你不回答，是因为你也不喜欢我，对吗？殿下恕罪，奴婢绝无此意。小的时候，我看不懂别人脸上的表情代表什么样的情绪，可是现在，我算是也能明白一些了。其实你一直都很讨厌我，是因为我，你才被困在这个暗无天日的深宫当中。迎新啊，我不怪你，我也讨厌我自己。我知道世人皆不喜欢我，按照常理来说，我心里应该觉得难过才对。若是萧凛的话，一定会自责到连饭都吃不下。后来，我开始模仿萧凛，模仿他的一切，希望慢慢的，我可以成为他，成为像萧凛那般受人喜爱之人。可是迎新，我还是什么都感觉不到。我学萧凛笑是假的，学萧凛宽厚待人也是假的，甚至关心别人也是假的。假的东西，活该被人嫌弃，被人厌恶。
被人唾弃。罢了，我这样的人能活着就已经很不容易了，何必还奢求什么喜爱呢？身负邪骨，无情无爱，的确非他所愿，非他之过。可一朝成为魔神，手中的累累血债，也的确是他所为。奉命给嬷嬷带一封景国的口信。景国？至此不日便要成亲，离开圣王宫。可他一旦离宫，就有可能会回到景国。一旦回到景国，怕如河复得水，再也无法收拾了。所以，明朗殿下说，至此最好永远也走不出这宫门。澹台明朗是小魔神的大哥，澹台明朗要我杀了他。那我有什么好处？胡马依北风，月鸟朝南枝。明朗殿下体恤嬷嬷年岁渐长，只要你肯帮我们这个忙，我们就会想办法助你离开圣王宫，返回家乡。当真？嬷嬷已经因为澹台烬舍弃了青春年华，毁了大半辈子，难道真的甘心就跟着这个怪物，直至客死他乡吗？英心，不要被蛊惑。澹台烬是你看着长大的，他虽然古怪，可他不曾伤害过你，你真的忍心吗？哎呀，他在圣国没有家人，没有朋友，你是他唯一愿意相信的人了，你不能背叛他。英心，英心，好，我答应你们。如此，小人便先告退了。连你都背叛他？倘若澹台烬从小到大，哪怕有一个人真心爱他、守着他、帮他悬崖勒马，也许他不至于会绝望夺目。终于结束了。哦，总算找到了。妖物的巢穴有结界屏障，平常多半就在这里。说不定澹台烬和叶儿小姐也被这妖孽所困，得快些救他们出来，去将此地的边界探查清楚，派人把守道路。是，走，快！现在必须想办法把妖物诱出。嗨，我来。妖孽，你老巢都被我们找到了，别藏了，小心我一把火烧了你这林子！哼，又有送上门的。不知道后来迎新是怎么疯的。澹台烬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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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快醒醒！澹台烬，你不是不会做梦吗？可你长出眼之花了，澹台烬，澹台烬，澹台烬，你醒醒！澹台烬。
谭太进，谭太进，谭太进，你快醒醒！听说进儿在这届逍遥宗的外门弟子中道行出众，资质更是出类拔萃呀。学着玩也就罢了，怎么你还真想让进儿去修仙啊？让阿娘看看，出宫这些日子，还真是瘦了一大圈儿。母亲，来，有件事要让吾儿知晓，在你修行期间，为父给你定了一门亲事。谢父王。新娘乃圣国大将军叶孝之女，盛京两国常有局域，此番结秦晋之好，以后两国也能少些刀兵啊。全凭父王、母妃做主。进儿，此番去逍遥宗修行，可有结识什么青年俊彦？圣国六王子萧凛，与孩儿相善。巧了，这次宋卿来我景国的正是萧凛，你可与他好好亲近亲近。是，恭喜殿下。阿娘本不想给你草草定下这份婚事。恭喜殿下。不过，如今你被立为储君，婚事关乎国本。恭喜殿下。叶家大小姐知书达理，还是个大美人。我想，进儿你会喜欢的。叶惜雾，怎么是你？不然呢？你以为是谁？母亲，母亲。父亲，你这个弑母的孽畜！没有，父亲，我没有害死母亲。兰，别走，就是个坏人。别走！方才那黄粱一梦中，父慈子孝、众星捧月的滋味如何呀？小李，你救救我！可那都是假的。离开了虚妄梦境，没有人在乎你，更没有人会爱你。一直以来，你都在效仿我，希望可以跟我一样，得到他人的认可。但方才在梦中，你也得到了你想要的一切：父母的疼爱，唾手可及的王位，真是令我都羡慕的人生。但你真的能感受到快乐吗？
感受不到，什么都没有。若没有你，你的母亲不会死，你的父亲也不会痛失所爱，兰安不会在深宫中蹉跎岁月，迎新也不会受尽侮辱。他们都是你最亲的人，可他们都恨你。我从来都没有想过要害他们，没有。你看，喜怒哀乐、七情六欲，与你皆如无物。你只懂得保全自己，根本不懂，甚至不在乎他人的痛苦。我懂，我都懂，我只是感受不到。谭台烬，你真是让人觉得悲哀。你活着，感受不到这人间的一丝美好，甚至连这世间的痛苦都感受不到。你存在的唯一意义，就是给他人带来灾祸，不是让他人厌弃、憎恶。你活着，到底是因为什么呢？不是的，不是这样的。但至少，你的母亲不曾怨恨过你，她至死都爱着你。如果你能见到她，听到她亲口对你说她很爱你，你就能从这种命运中解脱出来。你想见到她吗？机会就在眼前，你还在等什么？你要尝尽人间的苦楚，汲取无尽的怨恨。你背负着命定的诅咒，注定不得善终。当你的痛苦达到巅峰，生命走到尽头时，我会来接受你的献祭。我不想再等了。不想再等了。谭台烬，你不能死！小心！小心！我的妖力怎么变弱？
要脸！小师叔，快点！不管了，就这个。成了。跑哪儿去了？是你毁了藤蔓，我早该吞吃了你，让你魂飞魄散。澹台烬，何不尝尝这妖怪的味道？你在说什么？你的血可以克制世间的妖魔，你的身体可以承载他们的妖力。只要他们不能杀了你，他们的力量就能为你所用。感受到了吧？这力量可是你自身的渴望，岂不比七情六欲有意思的多？你别想再戏耍我！震长侧而欲宇内，直敲扑而鞭笞天下，这就是力量的滋味。我向你保证，一旦成果，你就不会想再失去。
谭太进，谭太进，殿下，叶大小姐在这边。秉承，秉承。哦，那妖物呢？莫不是被我方才的符咒打中，灰飞烟灭了？新救人，秉承，秉承。不要，不要！谭太进，我这是又回来了。小姐，小姐，你终于醒了，担心死我了，我还以为你会死呢。谭太进呢？他死了没有？姑爷被安排在了东厢房，还未醒来，但他应该没有性命之忧。陈桃，我们是怎么回来的？我不记得了。是6殿下把你们送回来的。太医说你们是因为太过虚弱了才会昏迷。老太太和老爷守了你1晚上，刚刚才回去歇息。那我姐姐呢？她没事吧？大小姐已经没事了，6殿下正守着她呢。看来梦魇中的伤还是真的，还好拦住了那一刀。谭台烬不能死，可这样苦的人生，谁能承受得住？倘若我能拉他一把，会不会他就能正常活着，不变成魔神？李素素，你竟然开始同情他了。他坏事做尽，毁了衡阳宗，杀了那么多人，3界4周生灵涂炭，这血债他必须背着。如今就算困顿苦楚，也是他的命。可如今是500年前，他没杀过人，也没本事做坏事，被百般欺凌，是无端而受过。爹爹自小教导我，立身正直，慎独慎行。我如今知道了这一切，若因此窃喜，便是不分是非。二小姐，还是歇会儿再去看他吧。就算着急要见6殿下，我去看谭台烬。哦。只要他们不能杀了你，他们的力量就能为你所用。力量。原来他所说的力量，便是这种感觉。